子十一道，大甲正能宫董事长严清标直角抽出四支四季签，顶开。最被关注了是这支国运签，上统说劝君把定心莫虚，天助姻缘自有余，和和重重常吉庆，时来终遇得明珠。妙方解释，这代表国运会渐趋稳定，要乱中求训，最重要整合开放国际合作，是一支中签。因为不确定的条件吼，比往年较侪，所以较歹应付啦吼，所以凡事吼爱整合，爱开放啦吼。同一天，云林福兴宫也抽出签诗，签诗内容说：官法如奴不自由，让妙方解释要主政者倾听民众心声。巧的是，这支签和103年竟然是一模一样。而云林北港朝天宫也抽出签诗，认为国运有气无力，维持现状属于中下签。平平安安啦吼，啊要修好嘛无啦，所以吼，大家吼，有啥要创歹吼，慢慢行修大步啦吼。还有寺庙也抽出了百叶签，结果出炉，最被看好的行业是棉被商、石鼓和农药商。不过接下来一年前景堪忧的是果菜、米粮和电子业。大年初四，庙宇纷纷抽签预测新年运势，但运势都平平。庙方说，有为有守，合作才是新年王道。记者陈广仁、李莫章台中报道。